它一个起跳就有1层楼的高度，是草原上鸟类的克星。狞猫体长近1米，腿长半米，体重14公斤，虽然比你家猫大不了多少，但却是一个致命的猎手。树上这个巨大的鸟巢是群居知巢鸟的总部大楼。这一大群美味的知巢鸟令狞猫垂涎3尺，然而想捕捉它们却没那么容易，因为鸟巢距离地面足足3.7米。这个时候问题就来了，已知狞猫的跳高极限为3米，鸟巢距离地面3.7米，而狞猫体长1米，身高0.5米，求狞猫的心理阴影面积。有请最近在20以内加减法杀疯了的大学生抢答。算了，答不出来也没关系，因为狞猫根本没有心理阴影。吃不到鸟还吃不到鸡，作为猎捕高手，面对生性警觉的珍珠鸡，狞猫只需隐藏身形，悄悄尾随，然后锁定目标，趁其不备，踩根枯枝，到嘴的鸡自然就飞走了。哈哈哈！虽然狞猫的捕食成功率只有10%，但只要它发动10次，那就是100%。它可以跳出3倍于自己身长的高度，灵活的脊柱可以令前腿和后腿向着相反的方向旋转，甚至可以在半空中调整自己的姿势来捕捉空中飞翔的目标。所以面对目前的失败，狞猫并不沮丧，它还是想挑战一下自己的软肋，今天势必要尝一下知巢鸟的美味。此刻聪明的大学生一定想到了，他为啥不爬到树上去抓鸟呢？爬了，然后呢？知巢鸟的巨型巢穴犹如一个碉堡，厚度超过了5厘米，且巢穴的洞口都朝下，树上的狞猫根本无从下手。不过好在巨型鸟巢还存在一个致命缺陷，给了狞猫可乘之机。鸟巢的高度虽然有3.7米高，但是知巢鸟外出的时候必须下降1米左右，才能利用气流起飞，而这个高度正好是狞猫的舒适圈。靠着半米长的后腿起跳，为狞猫提供了强有力的蓄力和超长的助推，再加上它敏捷的身形和锋利的爪子，狞猫完成了自己的首杀。不过每次跳这么高也是有风险的，它落地时产生的冲击力几乎是它体重的3倍，稍不注意便可能造成严重伤害。所以狞猫每次落地之前都会伸展自己的长腿，延长着陆时间。它的肌肉和肌腱能把这种冲击分散到它的全身各处，避免受到伤害。